老爸在一起案件中因公殉职，而后我的老妈因此抑郁也自杀了。但我从未放弃儿时梦想，以优异的成绩毕业，成为了一名警察。然而，跟我相伴2年半的女友，却因为我是一名1线警察而提出分手。原因是我的职业无法给她足够的安全感。因为一起案件，我已经1个半月没有好好休息，太累了。刚刚我不是在餐厅吗？小亚，怎么还在赖床？快起来吃饭！我操！老妈。当我看到正端着饭菜走出厨房的老妈时，2行泪水流了下。咦，小亚你怎么哭了？我泪流满面的同时，脑海中也冒出了一个念头：我这是重生了。2018年8月10日，这时老爸还没牺牲，只要老爸好好活着，老妈也不会自杀。等老爸老妈离开人世，再想珍惜已经晚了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打开了家门。爱你老妈，我去救老爸了。滨城公安局道外分局刑侦2大队，此时4名刑警正在分析案情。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又没钱花了？老爸，我马上要去警校报道了，我来跟您和几个前辈学学查案，还能见到老爸，真是太好了。这一次我一定力挽狂澜。听说是小家伙过来学习，众人乐了，也没有在意。老爸递给我一台平板电脑，里面有案件卷宗。前世成为警察之后，我就很喜欢看卷宗。想要查案破案，首先要看案卷。被害人驾车回家，停车等信号灯。这时，一辆摩托车驶来，骑手敲了敲车门玻璃。被害人落下车窗，骑手拿出斩骨刀挥砍，一刀斩开被害人的大半个脖子，随后扬长而去。这个骑手是主谋的弟弟，通过暗网雇佣的一名杀手。刑警计划通过几位嫌疑人的信息，再次雇佣杀手，打算钓鱼执法。时间在2天后，正是老爸与同事遇害牺牲的那一天。前世纪的师傅说过一句话：杀手短时间内绝对不会接受同一名雇主的2次委托。那个杀人者到底要做什么？卷宗内各种线索在大脑汇聚。老爸牺牲的那一天是8月13日，在我调查案件的第4天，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。我被通知凶手抓到了，但不是被警察抓到，而是被国安抓到的。还记得见到凶手时，对方非常惨，四肢被打断，体无完肤。国安没有理由查收刑事案件，给我感觉像是某个人借用了国安的力量，找到了杀父仇人，故意送到我的面前。小亚，是陷阱，他们的目的就是杀警察。刑警们骇然失色地瞅着我，好像看着一个神仙。我没有理会老爸他们的眼神，而是处于在自己的世界。为什么要杀警？难道是有人想要报复，故意设局？不对，如果想杀某个警察，何必弄出一个买凶杀人案？所以某人不是专门针对某个特定的警察，而是针对跳入陷阱的警察。这么做的动机是什么？还是要去看看案发现场。这里正是被害人遇害现场。如果我是凶手，是一名职业杀手，为什么要在众目睽睽之下杀人？这对我们又有什么好处？整起案件都没有离开一个钱，有没有可能警方所看到的钱只是一种表面？直播卷宗上记录，这名杀手来自暗网。玩过暗网的人都知道，那就是一台印钞机，里面有各种各样不被法律允许的交易，例如恐怖直播。这些直播和录像之所以能出现，是因为有些变态的人不惜耗费大量金钱点播观看。有直播，那肯定就有摄像头。想通了这些，我悄悄给老爸和另一位刑警打了个手势，3人离开，找了一处地方。我把自己的推理说出来后，王国栋和同事愣在原地，惊讶的说不出话。小家伙的推理能不能成立？想要验证很简单，找一找有没有摄像头就行。当然要秘密的找。第2天上午7点，滨城市公安局会议室，报告发现多达20几个摄像头。此话一出，整个滨城公安系统都被震动。杀警从来都不是小事，同等于挑衅国家、挑衅暴力机关、挑衅法治体系。既然发现了那些摄像头，足以说明我的推理有80%可能是正确的。但现在有一个问题出现了。什么问题？暗网可不是我们能侦查的，连一些普通网警的能力都不够。我们需要一些网络安全专家，甚至是国安。众人脸色一变。2003年，暗网是由漂亮国军方发起的一个科研项目，就是著名的 TOR 项目。说白了，打击暗网，国安才是专家中的专家。此外，我也想碰碰运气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前世的恩人。一间高档酒店客房，2名网络安全专家正利用一个暗网登录工具登录某暗网。Boss， 捕捉到他们登录的信息。但目前暗网的人绝对不会想到，他们设的局早已被我看穿。上午10点，2名被监控的嫌疑人，其中1人手机响起。结束通话后，2人前往与杀手约见的地点。特警就位，狙击手就位，国安的人也进入了商场。放心，不会有意外，只要发现杀手会直接击毙。真的不会有意外吗？
还有什么是我没有想到的？杀手一共有几人？前世我只看到了一名杀手，但谁又能保证杀手只有一人？老爸有危险。检测到强烈的情绪波动，激活命运轮盘。恭喜获得人形兵器。骤然间，无数关于杀人的手段、技巧、能力，狂潮般汹涌而来，灌输进我的脑海、身体，烙印在我的大脑、肌肉、骨骼、细胞内，与身体融为一体。回过神的我没有任何惊讶，反而机灵灵地打了个寒战。我能清晰感受到自己的身体变了，身体的各个部位仿佛变成了恐怖的武器。不光如此，我双眼瞳孔在剧烈的收缩，盯着一摞 4K 白纸，可以利用技巧与力量，轻易地割破他人的手腕、脖颈。人形兵器如同把我变成了一名顶级杀手。此时，我的眼神变得无比犀利，看着远方的商场。警察老爸掉入杀手陷阱，重活一世的我觉醒紧急格斗技，因一己之力团灭杀手组织，夺回老爸。然而事后，我被目的不切的国安盯上。汇报王国栋等人位置。商场安全通道楼梯间。狙击手可以看到吗？通过楼梯间窗户可以看清，但有间隔。此刻，我来到安全通道的大门前，用力一推，没有推开。反锁。没有犹豫，我快速跑向一旁商场电梯，发现电梯指示灯停在4楼。不管我如何按动上行键，电梯始终不动。我急忙切换耳机频道。老爸，别上4楼。然而耳机里没有一丝声音。可恶！什么意思？4楼可能会有危险，你们马上离开楼梯间，进入3楼。好。正在这时，电梯动了，从4楼下降。电梯门开启，里面没人。此时是上午，商场客流很多，为何从4楼下来的电梯会没有人？巧合吗？突然，电梯停顿，停在2楼。当门完全打开，门外站着一男一女，看着都很年轻。从亲密的样子上，不难发现这是一对情侣。当我看到男子伸手按向电梯3楼按键，瞳孔猛然一缩，身体瞬间紧绷。2楼上的电梯只是去往3楼，商场内是有扶梯的，用楼层边缘位置的电梯上1楼太反常了。帅哥，4楼都有什么好玩的？就在我疑惑之时，我的眼前出现了一道锋锐的寒芒，那是一把匕首反射而来的刀光。同时，身旁女子的脸上露出狰狞的笑容，如同在看着一个死人一样看着我。可女子的狞笑在下一秒凝固了。那把握着匕首的手掌被我一只手掌握住，同一时间又手指挥出，一肘撞在男子持刀手臂的腋下。不光如此，我的大腿也在刹那间踢出，踢中了女子的下体。下体不光是男人的弱点，同样也是女人的要害。掉落的匕首在空中直接被我接住，左手挥动，贯穿男子小腹，刀尖上挑，捅刺，刺穿男子心脏。从男子动手到女子狞笑，到我完成反击，整个过程没有超过2秒。我望着面前瘫软倒下的男子，愣了神。刚刚所有的反击可以说是身体的自然反应，又或者说是人形兵器这个能力的自行反击。在这种反击下，男子好像一只蝼蚁，连反抗都做不到。上一世的我从未想过，生命居然如此脆弱，脆弱到我仿佛只是挥挥手，对方就死了。又是一把匕首从身后刺向我，我一把抓住匕首，手中带血的匕首瞬间反转，反手握刀向后一挥。女子张开嘴巴，因为被贯穿了她脖子，而发不出任何声音。回想当初获得人间兵器这个能力后，莫名的感觉到可怕。现在这哪里是可怕，简直是恐怖。我强忍反胃，迅速冷静下来思考，他们为什么要杀我？他们的目的是什么？从我进入商场的那一刻，我就已经被当成一名警察了吗？这么说，刚刚耳机里跟老爸说去3楼也被监听了。老子正在被暗网直播。到达3楼，开门没有看到老爸，反而是看到一名男子正抬着手臂拿着一把枪。当枪火出现，我已经蹲下，在下一发子弹射出前，我的双腿弹射而去，肩膀撞击到了男子胸口，直接顶飞。前冲之时，一个翻身，双手抓住男子的持枪手腕，居然把男子握枪的手臂扭折成麻花，生生扭断。男子的手枪已经到了我的手中，3枪，3发子弹分别击中男子小腹、胸口、左眼。男子倒在地上抽搐，几秒钟后便没了呼吸。瞅着那具尸体，我险些爆粗口。出手就杀人，这谁受得了？自从获得能力后，还没有机会去熟悉、适应，等事情结束要试试怎么控制这个能力。此时，2道身影快速跑来，来人正是王国栋和一名刑警。看到我手持手枪，又看了一眼地上的尸体，一阵头皮发麻。枪放下！那名刑警快速走来，拿起手枪。王国栋连忙蹲下身查看尸体。当2位老刑侦看到死者中弹部位，眼皮子乱跳，小腹、肾脏、胸口、心脏、眼部、大脑，这样的枪伤击中1处都是致命的，更何况3处。随后又看到我身旁关不上的电梯，一条手臂挡住电梯门的中间。都是你杀的？是的。我想给老爸一个笑脸，却怎么也笑不出来。2世为人第1次杀人，说不怕那他们是假的。王国栋和同事都是老刑侦，稍微看了一眼现场，便能猜到一个大概。杀手应该是了，不过不是全部。前世亲眼见到的杀手不在眼前，被我杀死了3人类。
说明那个杀手还藏在商场内。封锁商场，派人拿下监控室。3名杀手的死亡应该已经打草惊蛇，商场的监控室肯定出了问题。监控室有杀手，但不是我要找的人。那名杀手大概率在4楼，对方有可能在4楼，注意民众安全，找到他。明白。业务回应，通话结束。突然，4楼响起枪声，商场乱了。不好，杀手故意开枪，让商场乱起来，想浑水摸鱼。眼下只有我知道那名杀手是谁，绝对不能让他跑了。商场无数人慌乱逃离，只凭几名国安人员根本看不过来。见到这一幕，就说明杀手肯定是逃了，但楼下已然逃不掉，杀手必定在5楼。商场大楼一共5层，5楼是影院、水吧、游乐场。此时5楼同样也乱了起来。还有什么地方可以逃走？此时我猛然抬头看向大楼天花板，准确的说，我想到了一个可以逃跑的地方。天台，你特么跑得了吗？见到仇人的我，怒吼一声，体能在这一刻完全爆发，疯狂奔行。突然，对方掏出一把手枪，我操！我瞬间躲到旁边的掩体，见对方没有开枪，我跳起来继续冲刺。对方再次，我又是提前躲避，翻滚到一旁，又瞬间跳起，砰的一声将杀手撞翻倒地。同时，我看到了一张刻骨铭心的脸，仇人的脸。杂种，终于让我找到你了！我的表情变得惊喜又狰狞，把对方压在身下的时候，拳头早已抬起。一套对抗下来，在艺术上我反而被压制住了。再能打有个卵用，老子有挂！一记头锤砸在了男子面门上，杀手的脑袋控制不住的后仰，鼻子和面骨传来的剧烈痛楚，让杀手有了那么一秒失神。正是这一秒，双臂恢复了知觉的我，手臂一抡，砍在杀手的喉咙上。杀手被重击后仰的同时，抓住了对方持枪的手腕，膝盖上。杀手的小臂被我的膝盖撞得骨折断裂，白森森的骨节从皮肤支出体外。啊！枪管插进杀手口中，连同惨叫一起捅回嗓子眼。真男人说话要算话，说打死你就一定要打死你。商场之外已经被特警与武警封锁，4具尸体被抬出商场，还有一名五花大绑的嫌疑人被带走。那名嫌疑人是在监控室被抓到的，同样也是杀手。不光控制了监控室，并且还把监控连接到了暗网，要现场直播杀劫。在这次行动中，公安联合国安对暗网犯罪人员展开了抓捕，一网打尽。旁边做完一切的我，正装出一副老实孩子的样子，眨巴着眼睛，一脸无辜的面对众人的围观，心里生出一种想要拔腿跑路的冲动。刚刚对杀手的围剿中，我以一人之力击毙4名带有武器的杀手。王国栋、叶武等人表情非常复杂，瞅着面前的小家伙。重活一世的我一出手就侦破顶级特案，国安和市局一把手都主动特招我。然而这是有一只大手在背后操控一切。国栋啊，小王这是什么情况？这是一个刚成年的孩子能做到的事。有一具被击中3枪的尸体，3枪全部精准打中要害，千万别说是瞎猫碰到死耗子懵的，我可没那么好忽悠。我有些事情想跟小王聊聊。一辆商务车内，我和叶武面对面的坐着，瞅着对方。刚刚我查了一下你的档案，你过去好像没有学过任何格斗、枪术以及自卫手段。叶武的眼神如同锋利的刀刃，仿佛能穿透我的灵魂。当着人家的面说查过人家的祖宗18代，合适吗？我见过很多人在杀完人后会出现各种各样的表现，可是我在你的身上什么都没有看到，这可不是普通人该有的心理素质。前世的我好歹当过2年刑警，心理素质还是有的。继续装聋作哑。正当叶武准备继续问点什么，突然我的手机响起。我操！小家伙怎么会有他的微信好友？叶武张大了嘴巴，一脸见了鬼的表情，而我却露出一脸开心的笑容，脑海中满是前世愉快的记忆。2015年，王者正式公测上线，我认识了一个游戏好友，金城你秋哥。当时读高中，又他又爱我，都是秋哥带我上的，还互相加了微信。后来因为老爸的续品留下一句道别，我便在没有上线。完不？在忙，等我回家。好，秋哥，我想你了，爱你哟，我的哥。秋哥人很好，游戏玩得更好，但有一点不好，不太爱说话。咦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你可以回去了。不是，这就放我走了？老爸见到我回来，松了口气。儿子身上的那些异常，作为老爸自然担心我会被国安带走。老爸的命就下来了，前世仇人也弄死了，是时候去想一想今后的人生了。老爸，我们回家。妈，我饿了。饿死你个小瘪犊子，整天就知道瞎跑不回家。你们爷俩一个德行，总把我一个人留在家。我代表王国栋同志和您道歉。吃完午饭的我开始思考今后的人生。还去做警察吗？一线警察的平均寿命只有40几岁，比正常人平均寿命足足少了20多年。过劳是警察因公牺牲的主要原因之一。突然手机响起，晚，秋哥，你昵称上有京城，是京城人？真是。那等我去京城，你要请我吃饭。好，我考上了京城的警校，马上开学了。来，请你。不愧是我秋哥，爱你哟，么么哒。
此刻的两人却不知道，正有人在监控他们的聊天。什么事？爸，小妹有朋友了，是个小家伙，在手机游戏里认识的，一起玩了3年，关系挺不错的。不过那个小家伙好像不知道小妹的身份，以为他是男的，管小妹叫哥。哈哈，你别管了，秋玄难得有个朋友。明白。不过这个小家伙有点问题。有什么问题比秋玄重要？我知道了。叶武额头上冒出了虚汗。冰城是公安局一起涉及杀人、预谋杀警、暗网的特大案件告破。一份特招文书正摆在我的面前。龙国公民年满18周岁就可以当警察，但是能在18岁能特招当上警察的几乎没有。这起特案，因为我2大队至少能拿一个集体一统，甚至是团体称号。入党申请书也写一下，我给你当一次介绍人。前世我连个人3等功都没拿过，今生市局大佬主动卖我人情，一些过去连想都不敢想的东西，现在唾手可得。奇怪的是，我发现这些人没有提我杀了4名杀手的事情，是他们忘记了，还是故意不想说我身上的异常？市局一把手的表现也非常的奇怪，非亲非故，人家凭什么这么帮我？1周后，滨城市局小会议室，我的特招下来了，快得不可思议。但就算特招，也要经过见习才能正式成为一名警察。此刻看到警服的我，越发的感觉到不对劲。到底是谁在帮我？貌似眼前这位市局一把手也没有这么大的能力吧？京城某座4合院内，一位身着长裙的女孩正躺在院子的躺椅上陷入回忆。3年前，一名患有社交恐惧症的女孩住进了眼前的4合院。她总是喜欢爬上院墙，看着外面的世界，又不敢出去。正是那一年，一个小孩闯入她的世界，雨笑喧天间，徒手摘光，骄阳映在了那个小孩的眼底，光洒在了院墙后的女孩身上。我来了。前世我在这座城市整整生活了6年，这座城市里有着我太多的记忆。话说秋哥不会是在忽悠我吧？也没见到有人接站啊。2天前我和秋哥已经说好了，要在机场门外见面。我在巡视周围的时候，看到了一位美女站在路边，同样在四处张望。这位小姐姐也太漂亮了吧！突然，对面的女孩一步步向她走来，美人的那双清澈如泉水的眼眸，居然一直在盯着我，直到站在了我的面前。当我们站在一起时，更是引来无数道视线。我们认识吗？此刻的我，内心隐隐约约中浮现出一个让人有些难以接受的猜想。卧槽，不是吧，秋哥？叶秋玄静静地看着面前的少年，看得非常的仔细。3年了，小孩长大了。你说过要我请你。这惜字如金的打开方式是秋哥没错了。认识了3年的网络好大哥，居然是个女的，你特么敢信？正在这时，一辆商务车驶来，停在了我面前。我们走吧。师傅带我调查一起人口悬案，我一眼便看出屋子内有乾坤，只因我重活一世，觉醒了洞察之眼能力。利用这个能力，我将被拐的孩子救下，赢得正处级领导的赏识。接上级，秋哥将我送至警局后，便先回了家。方少强，前是我的师傅，在父亲去世后，对我视如己出。方叔，王盖呀，这才多久没见，比你爸还高了吧？臭小子有点东西，听你爸说你刚刚侦破了一起特案，快进来坐坐。听你爸说你都被特招了，怎么还来上学？我是觉得自己还有很多不足，想丰富一下自己。你都能侦破特案了，还要去学习？我干了半辈子警察都没有遇到过特案，这是在笑话方叔吗？刚刚送盖亚来的那辆车是警卫局的车吧？这小家伙到底什么来历？头，那一家人出事了。盖亚，方叔这里有案子，改天再和你聊。你现在应该不忙吧？帮方叔个忙，去勘察一下现场，看看能不能查到点什么。是一起悬案，也是人口失踪案，挺诡异。诡异？你要说这个，我可就不困了。怎么个诡异法？一个孩子在自己的家里凭空消失了，我们找了5天都没有找到这个孩子。一个大活人在首都，在布满监控的城市是怎么消失的？你能侦破一起特案，说明你的刑侦能力很强。我可是你爸的老同学，帮方叔找一找人，不过分吧？放心，如果真能把人找到，功劳少不了你的。别闹了，方叔，先说说案子吧。5天前接到报警电话，报案人是女性，声称她孩子在家里不见了。经过我们勘查，家里门窗都是锁好的，并无闯入痕迹，也没有发现孩子离开的踪迹。更加诡异的事情是，失踪的孩子年仅5岁，天生残疾，有一条腿活动不便，走路都需要拐杖，否则无法独立行走。而失踪孩子的拐杖居然放在家中，小区及其附近的监控也是查阅过的，根本没发现孩子离开家的身影。而就在刚刚，孩子的母亲自杀了，幸好及时发现，人算是救回来了。方叔，我陪你们一起去看看吧。虽然我是一名重生者，但前世也只做过2年刑警。说句实话，我也没把握。但是师傅发话了，不管了，先忙上去再说。进入了一栋居民楼，来到3楼报警人家里。走进屋内，血腥气扑面而来，同时我也看到了客厅内的血迹。联想到失踪孩子的母亲今晚自杀，我内心叹息了一声，脑海中浮现出了老妈的身影。假如换作是我出现什么危险，老妈估计也会疯掉吧。
冷静下来之后，我开始跟着方少强勘察现场，还真是见了鬼，的确没有任何异常和痕迹。不对劲儿，凡有接触必留痕迹，肯定是哪里的细节被遗漏了。他奶奶的，作为重生者一点逼都装不了，逼我开挂是吧？系统，有没有什么简单易上手的技能给点？有的兄弟，有的。激活命运轮盘，距离上次抽奖过去了8天，已获得8点命运值，是否使用？我咬咬牙，点击确定。中！谢谢参与。此时我悬着的心也彻底死了。谢谢参与。恭喜获得洞察之眼。此时的我眼前突然一黑，双眼出现了难以忍受的剧痛麻痒，这种感觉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视觉恢复，眼中世界也变得不同。夜视，无视黑暗。我的视觉空间连空气中的颗粒、粉尘、水汽都看得一清二楚。只要我愿意，能瞬间看到几百米外，甚至是几千米外的东西。我的呼吸变得急促。人形兵器能力就已经很恐怖了，眼下这个洞察之眼好像更变态。没想到我身为地球人，有一天也能变得恐怖如斯。别愣神了，回去休息吧。不用，我准备再查一遍。哼。洞察之眼的视觉空间内，前2次无法发现的一些细节线索一一展现眼中。突然，我的眼角狂跳了一下，视线落到了卧室天花板之上。洞察之眼的视角中，清晰的看到凹槽边缘处居然出现了孩童的指纹。天花板怎么会？信息居然在这里，真是让人意外。有意思啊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一个孩子要如何触碰到这个位置？我盯着这个指纹，大脑飞速运转。此时我注意到让我毛骨悚然的细节。正常人想要碰触天花板，手掌朝上伸展，留下是指纹，应该是正向朝上，但眼前的指纹却恰恰相反，是那种手掌朝下，手指碰触到吊棚凹槽边缘而留下的指纹。脑海仿佛有电流划过，我瞬间想明白了，找到了。5岁小孩离奇失踪，在一众刑警毫无头绪的时候，我利用觉醒的洞察之眼能力，找到隐藏在房间的秘密。接上集。方叔，线索找到了。听到喊声，方少强快步从卧室外冲了进来，同时进来的还有2名4大队的刑警。当3人跑进房间，看向我，惊讶的看到小家伙此时正盯着天花板。有人从这里把孩子带走了。方大哥，你带来的这个小朋友真的是来破案的吗？是啊，天花板还能吃银不成？瞅着众人那一脸质疑的表情，我搬来了一张梯子，用手指向指纹。就在那里。一名刑警踩着梯子在天花板上勘察。有问题，这里有指纹。此言一出，刹那寂静。方少强和另一名刑警瞅着我，惊讶的说不出话。通过一群老刑侦勘察，天花板的确出了问题，是一种设计巧妙的机关，可以移动。打开机关的地方却不是在卧室，而是在上一层楼。2名刑警跑上4楼，暴力断开入口，进入客厅。室内没人，刑警进入与下方对应卧室排查一圈，发现卧床有问题。移开大床，果不其然发现了一处机关的把手。2名刑警合力拉拽，直接把地面慢慢的拉开。楼上楼下的人都被震惊到，机关设计的非常巧妙，当关闭时很难发现缝隙，非常精密。通过现场勘查，在室内发现了3个人的脚印，2个成年人以及1名孩童的单脚脚印。查一下401住户在孩子失踪当天的行程。监控室内，通过监控发现一对夫妇在孩子丢失的当日从家门离开。暂停一下，返回。这个孕妇有问题。如今是8月份，京城气温很高，这名孕妇穿得这么厚实，肯定有问题。孕妇是特别怕热的。另外，这名孕妇露在产妇装外的4肢很纤细，与那臃肿的肚子呈现出一种不协调。洞察之眼视角下，我脑补出一个画面：如果把一个5岁孩子绑在身上，装成孕妇，利用产妇装和风衣进行伪装，可行吗？答案是可行的。快去调查这2人。是。 4大队开始行动，挂了我逃，让全市办案单位进行配合，全力寻找这对夫妇。方叔，我的任务完成了，明天还得去学校报到呢。老话说得好，帮人帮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放心，不会耽误你上学。一名身着白衬衣的警察正站在我身后。魏叔，朝阳分局刑侦支队支队长，3级警监郑楚吉、魏华。作为首都，级别高于一般城市。前世正是方叔通过这个关系将我介绍进4大队。来了。老王家的英雄出少年啊！专心帮4大队查案，学校方面我会给你打招呼，没问题吧？2位长辈都开口了，我敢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瞅着魏华举着手机侃侃而谈，我羡慕的同时又欣喜。入学和军训这么大的事儿，人家一个电话说不用去就不用去了，自己何时才能像这些大佬一样优秀？正在这时，一辆商务车驶来，停在路旁。见多识广的方少强和魏华见到叶秋璇的时候，也不免震惊。这女孩漂亮的简直有些过分了吧？秋哥，你怎么来了？路过。那可太巧了。饿吗？吃吧。叶秋璇的嗓音柔媚中略显娇嗲，甜甜的。都是给我做的。
不是，凑巧。还别说，求个人怪好的嘞。我一阵风卷残云，此时望着车内男女的方少强和魏华的表情却是凝重的。这个车牌是警卫局的车，车边那名女子应该是一名警卫员，拥有警卫员保护，最低级别都是部级或部级家属，处级之上一步一登天。有这样的关系，还上什么警校啊？走了哈。从来没见过小姐这种表情，这臭小子到底有什么好？然而李姐却不知道，3年前有个女孩已经为我打开了一扇窗。方叔、魏叔，不好意思，没耽误时间吧？小亚，帮方叔想想办法。其实不用我说，方叔也能想到吧？对方费尽心思造机关，也要带走一个有残疾的小孩，就说明这个小孩身上有对方非常渴求的东西。什么意思？失踪孩子的卧室天花板机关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？我的一句提醒让方少强脸色巨变。卧室天花板上的机关是在失踪孩子的一家人住进来之前就存在了，所以这是早就算计好的。快去调查孩子的身体情况。公安局会议室，会议室大门被推开，一名满头大汗的刑警快步走来。失踪孩子的身体有问题。听到这句话，众人表情一变，瞬间转头看向我，却发现我的神态云淡风轻，一脸的理所当然。让我猜猜，是血型吧？我的话说出来后，那名刑警连连点头。看来是被我说中了。同事的肯定也让方少强等人面露震惊之色。这你都能推理出来，要不要这么变态？小孩子是孟买血型，一种比熊猫血还要熊猫血的血型，在龙国拥有该血型的人不超过200。太好了，对方如此大费周章要这个小孩，那就说明对方不仅是孟买血型，而且是需要移植孟买血型器官的人。因为龙国有200人是这个血型，只要有钱，为何非这个小孩不可？京城拥有孟买血型的人不会很多，找到他。转眼又到了晚上，一天一夜没有休息的我，通过手机叫网约车，准备去秋哥家洗个澡，换身衣服，好好睡一觉，然后继续帮着师傅和4大队查案。我可不想像前世那样再一次猝死。疲惫的我眼皮打架，坐在副驾上闭目养神。突然我的心底涌上来不好的预感，猛然睁开眼。此时我发现网约车并不再去往秋哥家的路线上，而是进入了一条偏僻的小溪。不对，有问题。5岁小孩离奇失踪，我利用觉醒的洞察之眼能力，找到隐藏在房间的秘密。然而令我没想到的是，在我找到线索仅仅1小时，我在回家路上便遭到了埋伏。接上集，司机在黑暗中从腰间抽出一把刀，突然手臂挥动，刀尖刺向我，我瞬间抓住对方手腕，扭动下压，一刀插进了司机的大腿上。青年痛苦喊叫，想要挣扎，我一拳打在他的面颊上，鲜血、牙齿从青年口中喷出。我另外一只手拿着匕首，一刀捅进青年的小腹。请问为什么要杀我？你可以不说，但我也可以正当防卫。在这个过程中杀了你，好像也不犯罪，你说对吗？凄厉的惨嚎再次从青年口中响起，因为此刻的我正慢慢转动刀片。慈不掌兵，善不从警，只有比坏人更狠，才能保护更多无辜的人。不要杀我！小巷内出现了10几个人，11个手持尖刀、砍刀、棍棒的青年。谁要杀我？我才来到京城不到2天，在京城更没有什么仇人，我这是踩到某人的尾巴了。对方的背后主使大概率就是绑架了孩子的人吧。但是我用手机叫来的网约车司机却是对方的人，说明对方在我叫网约车的过程提前拦截信息，派来要杀我的。得是什么人才能拥有这种能力，做到这一点？下车前我一刀斩开了青年的脖子，鲜血喷洒而出。此刻原本身体紧张的我也放松下来，从一个正常人变成了一件人形兵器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都去洗吧。此刻正有2名挥舞砍刀的青年向我冲来，然而下一秒2人却愣在原地，在2名青年的视野里，只是眨了一下眼，我便出现在跟前。跪下！我语气冰冷，让3名青年不寒而栗。英雄饶命，英雄饶命，我们也是被人指使的。冷静下来后，我环视周围，不知不觉一整条街都躺满了人。我一把将砍刀插入地里，用布满血水的手掌从裤兜内掏出手机，双眼冷漠地盯着跪在面前的3名青年，拨打了方少强电话。方叔，有人要杀我。说完，不等对方说话便挂断了。我又立刻拨通叶武的电话。叶哥，是我。我把刚刚发生的事情经过娓娓道来。2018年啊，而且还是在京城，敢于登街杀人，都不敢去想对方还有哪些手段。
如果今晚发生的事情业务不出面，我连跑都跑不了。网约车司机连同小巷内躺着的8具尸体，一共死了9个人，所以找谁都没有用，只能找国安帮忙。待在原地，会有人去见你。快点吧，不然我怕我活不过今晚。2辆拉着警笛的警车冲入小巷，停在不远处。一群刑警冲下车，方少强也是第一个跑到我面前。当这些老刑侦们看到小巷内那宛如屠宰场一样的场景，一个个倒吸凉气，现场陷入死寂。都怪方叔，不该让你接触这起案子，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没事，我不会有事。这可是9条人命啊！方少强不明白我的自信从何而来。这时来了一辆车，下来了4名国安。谁是王盖亚？我是。随后我坐上车，扬长而去。方少强松了一口气，国安出面，小家伙的安全也有了保障。此时方少强不由得想起那辆警卫局的车，想到那位绝美女儿，又是警卫局又是国安，方少强内心感慨，老同学家的孩子手眼通天呢。不到半个月时间，13条人命啊！叶武的语气很是森冷，其寒似冰。怎么回事？小老弟，解释解释吧。正当防卫。我操！老弟，你貌似是来京城上学的吧？对呀，我可是一个好孩子，不然怎能考上人民警察大学？呵呵，既然是好孩子，你是有多闲才去帮人家查案？你这话有点问题。我今后想要做警察，除暴安良不是应该的。没错。对方是什么人？如果不是重生后有了卦，今晚怕是要交代了。我也不知道他是谁，连国安都查不到吗？完了，这把高端局。我在小巷连杀9人，叔叔将我带走，不仅不给我判刑，反而袒护我。事后我却对叔叔提出质疑，反而是你们国安啥也不是。你是在说国安吗？你考虑清楚了吗？你倒是把拐卖小孩的人找出来。目前查到的人都死了，应该是被灭口了。我们只找到了2具尸体，一人是黑客，一人是催债公司老板。正是这个黑客入侵了你的手机，同时还入侵了便衣4大队刑警们的手机。听到这我已经猜到，从便衣4大队接手失踪儿童案开始，所有人的一举一动都已被人监控，而我的出现更是惊动了木马推手。送你了，这部手机除了国安，别人无法控制。叶哥，现在不是手机的问题，是有人要杀我。别装了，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神经病，赤手空拳暴打11个带武器的暴徒，怕死还做什么警察？要不给我配个警卫员保护我？你是不是有点太看得起我了？警卫员那种存在，国安都惹不起，我配指挥人家吗？你不担心那个失踪的孩子吗？我特地从滨城跑来京城帮盖亚，除了这样的人才，国安很想要。还有一个重点是因为秋玄嘱咐过，不然谁都护不住他。应该不会，失踪的孩子身体不太健康，如果某些人是在打孩子器官的主意，就必须花时间调理孩子的身体。便衣4大队队长办公室，你现在的处境不安全，你怎么不老老实实的躲起来？你要我说实话吗？说实话。不弄死他们，我心不安。这位是国安，国安准备接手这起案子。国安不会参与，案子完结前我会跟在小家伙身边，你们公安当我不存在就好。这是国安的人来保护盖亚，可惜晚了，案子移交了，死了9个人。这种案子我们大队已经不配处理了。此刻我的表情很淡定，仿佛早就猜到会有这个结果，转头看向业务。你们可以继续查，案子会送回来。话音刚落，方少强的手机响起，上接了电。接通电话听了一会儿，方少强愣了，几乎怀疑在梦里。案子真的回到4大队了。此刻我的面前摆着4份个人资料，这4个人全部拥有孟买血型。当我看完这资料后，脸都黑了。因为这4名拥有孟买血型的人，4人都是普通人。京城拥有孟买血型的4个人，基本可以排除嫌疑。这还怎么找嫌疑人？不，还有办法。失踪孩子的父亲赵贺才。经4大队调查，5年前赵贺才暴富，4年前搬入京城，3年前入住涉案小区。有没有可能赵贺才的暴富跟本案有关？4大队审讯室内，我见到了赵贺才本人。孩子失踪，妻子自杀，差一点就要被压垮的赵贺才双眼暗淡。想要找回孩子吗？如果你想，我问什么你就要回答什么，不能有隐瞒，听明白了吗？好，5年前你是如何发家的？不说是吗？那一年我认识了一个朋友，他教了我一个赚钱的路子，找一个人，利用他的身份贷款买下一套房子，然后把这套房子2次贷款可以拿到一笔钱，再把房子租出去，签订20年房租契约，又能拿到一笔钱。最后我再给那个人一笔钱。后来朋友说京城房子贵，好赚钱，给我找了涉案小区的房源。5年前就开始布局了，也就是说，从赵贺才的孩子出生被确认为孟买血型，就已经被人盯上了。毕星宇，男，36岁，京城人，无业。方少强念出了一份个人资料，正是赵贺才口中的那位朋友。经调查，3年前毕星宇莫名的失踪，时间刚好是赵贺才一家3口入住涉案小区的时间。又被灭口了。
应该和那名黑客以及催债公司老板一样。此刻我意识到幕后黑手的手段是真的心狠手辣，警方能查到的线索全部切断，一路不通，那只能换个思路。我打起精神，思维飞速运转。假设对方的目的是为了孩子身上的器官，需要准备什么？手术室、医疗器材、手术器具，最重要的是手术医生。迄今为止，全球能做器官移植的医生人数非常稀少，比如说龙国，但能做器官移植手术的医生不到2000人，其中还要区分不同器官的移植。怪不得要杀我，原来是担心我发现你想要孩子的器官，顺着器官找到医生，对吗？京城的警方开始行动了，调查各大医院、医疗领域擅长器官移植的医生。这场手术你必须要做，不得不做。将军，此时所有相关人员都被监控起来，如果有人私下进行预约，马上就会被警方捕获。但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警方锁定的8名器官移植权威专家都没有异常。什么鬼？是哪里出了问题？许多以前没有在意的细节，此时在我的脑海中翻滚不息，各种各样的闪过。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国外的医生，擅长器官移植的医生进入龙国，进入京城。不只是一名医生，而是一支医疗团队进入龙国，6天前抵达了京城。而这个时间刚好和那名孩子失踪时间前后吻合，去把他们找出来。我通过洞察之眼能力一路勘察，发现这伙人经过换车、换船，最后到达昌平八达岭别墅区。我指着眼前的别墅区，封锁。一支特警支队抵达，把整座别墅区团团包围。又要立功了，还没有正式成为警察就有这种表现，老弟，你以后前途无量啊！别开玩笑，总感觉没那么简单。此时的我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找到这支国外医疗团队的过程好似太过顺利，仿佛是明修栈道，吸引众人的注意力。盖亚，那6名国外医生找到了，在一栋别墅内，但没有发现手术室。通过审问，他们说只是来龙国旅游，根本没有什么手术。我们也能看出来，他们没有说谎。可恶，果然是这样。既然之前的推理都是错误的，那就回归原点。不管你怎么算计，你终究是要手术，只要手术就需要医生。原来是这样，立刻调查在正规医院里正常挂号做器官移植手术的名单。叶武和方少强一脸疑惑。整起案件，我们所有人都被锁进了一个圈子内，认为对方是罪犯，因此会认为对方的一切手段都是犯罪手段。那有没有想过，对方会明目张胆的、手续正常的在医院里进行这场手术？你看，连你们都不信，对方可是绑架了一个孩子，很有可能对这个孩子掏心掏肺。这种事情只要思维正常，绝大多数人都会偷偷摸摸的去做吧。正因为我们觉得他不敢，所以也会把这些医院给忽略了。可是他偏偏玩了一个反其道而行之，利用了正规的手段，以他的能力想要在一座大医院内做器官移植手术，只要器官准备齐全，受体和供体正常，然后让医院和医生听话，把这场手术做完很难吗？今日下午1点，即将有一场儿童器官移植手术在某知名大医院进行。警方开始行动，众人冲向了警车，凄厉的警车警报被拉响，7、8辆警车排成了一字长龙。然而，当众人刚刚抵达医院大门外，一处停车场内出现了爆炸，火光冲天。为救5岁孩童，身为警察的我孤身冲入医院，与暴徒生死搏斗。面对枪林弹雨的我，依靠觉醒的人形兵器能力，杀到背后真凶面前。然而，此人却拿我的家人做威胁。医院的正门前冲出来2名蒙面男子，拎起了2把微型冲锋枪。卧倒，躲避！射出的子弹在一辆辆警车上撞击出火线。开始狗急跳墙了，看来就是这里没错了。但这里可是首都，谁给的胆子敢做这种事？他在拖延时间，要强行进行手术，必须要阻止他。再晚点，一个5岁孩子的鲜活生命就要没了。你冷静点，我们这边只有少部分人带公务用枪，还是警枪，我们得先等待支援。不管了，我瞬间起身冲入警车。我操！此刻2名暴徒看见冲入医院的我，一脸震惊，随后对着我疯狂开枪。面对飞速砸向面门的玻璃碎片，暴徒下意识的避起。而正是这时，我的身体如同豹子一样，瞬间冲向2米之远。此刻，我看到一旁蜷缩着的护士来到镜前，一把拎起。别出声！手术室在几楼？在什么地方？5楼。我立刻坐上电梯。当到达5楼时，我的洞察之眼能力让我看到门外正有2支枪口对准电梯。阿米诺斯！我立刻跳起，用双腿支撑悬浮，子弹密集如从门外射来。然而，只是射击了1米，门外之人也愣住，发现电梯内居然没人。我抓住这个愣神的机会，瞬间落下。
我一路奔跑，来到一扇金属大门前，眼前大门结构很坚固，我用力拉扯，大门丝毫不动，看样子是从里面锁死了，打不开就无法阻止里面的手术。进不去还要如何阻止手术？我环视周围的环境，看到一扇小，那是配电箱。我立刻对配电箱，电力系统被瞬间破坏，整个走廊的灯光瞬间暗淡，但下一秒，走廊熄灭的灯又亮了。看来是应急电力系统，这样的电力系统大概可持续供电1小时。1个小时，你够做一场器官移植手术吗？我此刻就静静地站在门外，因为我知道里面的人会自己走出来。想要在1个小时内进行器官移植手术，完全是不可能的。时间慢慢过去，大约5分钟，手术室的金属门缓缓移动，随着大门完全打开，一名男子站在那里，看着年纪大约30岁左右，一双冰冷的双眼看过来，用俯视蝼蚁的眼神看着我。不说话，是搁这装忧郁吗？此刻，我看到那名男子左手上正握着一只遥控器，红色按钮已经被男子按了下去，没有松开。炸弹引爆器吗？按钮弹起来后会爆炸，如果这时有狙击手射杀他，手指就会弹开，炸弹就会引爆。你是怎么对一个孩子下的去手？我需要在意蝼蚁的命吗？道德底线太高，往往很容易吃亏。比如你这种喜欢热血上头的年轻人，是吗？给你1个小时时间恢复医院的电力系统，不然……我冷冷地走到男子面前。你不怕死吗？白痴，那个要做手术的人是你在乎的人吧？既然你想要救他，就不会想让他死，所以你吓唬你爹了。引爆器是假的吧？利用假炸弹让警方就范恢复电力进行手术。男子听着我的话，愣在原地，随后冷冷一笑，松开了引爆器。红色按钮弹起，但没有任何异常出现。你赢了，可惜什么都没赢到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查的这起案件很快会结束，然后我很快也会出来，没有人能阻止这场手术。你不行，警察不行，任何人都不行。等手术做完，我会去找你，包括你的家人、朋友，但凡跟你有关系的人都会死。哦，对了，你有喜欢的女人吗？我会当着你尸体的面还她。远处的走廊，叶武和方少强向着这里跑来，看到了远处的我和男子正在对峙。男子哈哈大笑，看着我。你现在连动我都做不到，你还能干什么？然而下一刻，男子的表情突然凝固。你的2个耳朵中间夹的是肿瘤吗？你敢信吗？身为小小刑警的我，在公安局局长家里帮他闺女按摩，只因这个女孩患有严重的社交恐惧症，只愿意亲近我。为此，在我因为调查案件被人陷害时出手摆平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疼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忌讳这个？咱们可是好兄弟，你忘记了？有位祖师爷曾经说过，一个女人是否完美，看她的脚就知道了。怪不得有很多老祖宗非常的喜欢玩女孩子的脚丫，不是没有道理。以前一个人要是崴脚了怎么办？忍着。以后再遇到类似的事情找我。哦。我看着眼前的秋哥，思绪飘回到白天。这么没心没肺啊！这世上真没有小家伙恐惧的东西吗？或者是他早就明白了，知道有人会护着他。此刻叶武想起被我射杀的男子，嘴边露出了一丝嘲讽，还说别人蝼蚁，在有些人的眼中，你何尝不是蝼蚁？案子怎么样了？孩子救出来了，不问问你杀了什么人？问了有用吗？当时的我只知道有人威胁了我的家人，那天王老子来了都救不了。今后会不会被报复，那是今后的事情。考虑过自己吗？应该不至于被推上靶场打靶吧？如果是死定了呢？我操！知道怕，说明还有救。接下来要如何处理我？你可以走了，赶紧的，外面有人在等你。不是，真放我走？停车场内，李姐正笑盈盈地看着我，拉开了车门。我没有意外地看到了叶秋雪，叶武也在瞅着眼前这个美女，不过是以一种哥哥看着妹妹的宠溺眼神。咦，这2个人怎么有点像啊？秋哥，你认识叶武吗？不认识。这样啊。我靠在椅子上，大脑却冒出了各种各样的问号。我当着国安和公安的面前杀了一个人，而且这个人背景应该非常大，结果我被放走了，想不通也不敢问，总之就是很不正常。秋哥，你是不是帮了我什么？帮你？不是秋哥，又会是谁啊？秋哥的社交恐惧症看起来有点严重了，害怕出门，害怕接触陌生人，越是这样，这种病就越不会治好。秋哥这种情况是不是属于拿菜刀把我剁了也不犯法？不行，为了以后的安全，好不容易说服他出来走走，必须得治好他。秋哥，你都不知道，我可是难得和好兄弟一起逛街，希望你不要不识抬举。闭嘴！不是我吹，你都不知道有多少女孩想要和我这种大帅哥一起逛街，我都懒着搭理他们。吹牛！不知道是不是盖亚故意说话逗他，分散注意力。
叶秋玄的紧张与胆怯也在慢慢的消失。二人来到了人山人海的夜市。这是什么？普通人用的凉席，你们有钱人看不上。那是什么？我的哥，你不会连二手路由器都不认识吧？小狗。废话，这要不是狗，难道是猫啊？这人是不是有病啊？一路上，面对叶秋玄的奇怪问题，盖亚差点崩溃。很多普通人眼中常见的东西，在他的眼中却是新奇的。油炸臭豆腐。不是吧，秋哥，你连臭豆腐都不认识的吗？别误会，他们不是吃屎，敢不敢尝尝？不要，快走！哈哈哈哈！被如此多的人围观，让他非常的不适。突然转过身，把脸埋进了我的怀中。有我在，不怕。叶秋玄怔怔地看着我，回想起3年前见到我，仿佛抓住了光。他好像真的不怎么怕了。叶秋玄逐渐适应了人群，脸上有了开心，这也是身边有个能让他心安的人。时而会被逗得咯咯笑，像只小母鸡。走，带你吃好东西。我点了一些烤串，皮8加1。我不知道怎么吃。也对，一朵人间富贵花，哪里会来这种地方吃饭？就算他想，身边的人也不会让他来。比如此时，我的洞察之眼能力注意到站在街边的李姐，正目光冰冷地看着我们。来，我教你怎么吃。先用手拿着后面，对，握住，然后一口咬上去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好吃。这个不好喝，苦的。那你配合这个烤串一起吃试试看。好喝。吃了一顿小烧烤，小美人有点迷糊糊，才半瓶啤酒，人就有些飘了，不得不搂住了秋哥软软的细腰。秋哥不会再演我吧？记得老爸跟我说过，当年老妈一杯啤酒就倒，结果等到老爸趁机做了点什么，以为美滋滋，哪知等多年后才发现，老妈特么喝了一瓶白的，还跟没事人似的。什么时候上学？明天吧。不去吗？过了军训再去。不太好。同学是怎么样的？秋哥很有可能没去过学校，没有过同学。女生对同学的感觉我不知道，比如说可能女生3天不联系就没有这个朋友了，但男生3年不见面，见面先锁喉。我们男生也不在意什么细节，不会拐弯抹角。但可惜的是，男生之间并没有纯洁的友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男生总喜欢在这种关系里加上一点亲情，比如孩子，我是你爹。哪个当爹的会天天跟儿子聊天？反之，男生之间如果天天聊天，那才是最可怕的。好好玩，那应该交什么样的朋友？有3种人不能交：1. 不给你买豪车别墅的，这种朋友一般很抠搜；2. 不请你吃饭的，这种朋友一般都喜欢玩心机；3. 敢在你面前呼吸的，他这次敢呼吸，下次就敢呼你。当然，在我的心里，还有一种朋友不能交。什么？不敢在你面前洗澡的，这种朋友一般都不信任你。好了，我抱你去睡觉吧。这一次是真的在演我吧？不想让我去军训，故意崴的脚。最关键的一点，叶秋玄在满是监控的家里崴脚了，李姐没出现。这要是遇到个没心眼的男生，还不得被他拿捏死？这时，老爸打来电话。爸，什么事儿？冰城的特案结案了，你小子的功劳和奖金下来了，个人1等功。此外，由于你处于见习期，本身不是正式警察，警衔无法提升，所以特批你提前转正。